今天过来维修一台美的的3P 空调，这个空调用户说不工作，报15故障代码，而且断电以后重启直接就出来这个代码，按遥控一点反应也没有。打开空调的前盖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空调的底座上全是老鼠屎，所以我怀疑这个空调出现这个问题可能是由于老鼠引起的，估计是把哪根线咬断了。这是空调的后边。铜管四周全是老鼠咬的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把板房的保温棉全部拽出来了，而且空调的排水管也被咬断了。仔细看，在空调孔的里边好像有一根线被咬断了。由于空调直接报故障代码，应该不是电源线出现问题了，估计是室内机和室外机有一个传感器的通信线可能被咬断了。从空调的内基板中找到这个插头以后，然后捋着线轻轻一拽，线就从孔中拽了出来。大家可以看到这根线已经被咬得千疮百孔，而且还被整个咬断了。这根线就是室外机化霜传感器的供电线，它断了以后，空调直接就报故障代码了。现在咱们来到室外，看一下能不能把线给它接起来。这一段是传感器线外面的部分，整个被咬断。现在咱们把里边的线往外拽了一些，这样正好就可以连接起来，线的长度完全够用。现在传感器的线已经被连接起来，用胶布粘到了一起。然后咱们通电试机，看看报不报故障代码了。排水管也重新接了起来。空调通上电以后，大家可以看到直接显示温度了，故障代码完全消失。打开空调以后，立马就可以正常工作了，完全没有问题。这样这台报故障代码15的美的空调就被修好了，并不是空调坏了，而是被老鼠咬断了线。大家觉得这种情况收费多少比较合适呢？我和用户报价150，来之前就已经报完价了。空调修好后，实际完全没有问题，拿钱走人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